另外，为了让小朋友感受到中秋节的乐趣，东山乡立幼儿园也特别安排幼儿园的小朋友来到银山果园体验采柚子乐趣。小朋友满头大汗，要采相当饱满而且又大颗的柚子，感受丰收的喜悦。东山乡立幼儿园的小朋友们来到中山村的银山果园，拿着自己的便当袋，看准目标摘下又大又饱满的柚子装进袋子里，发现应该带大一点的袋子来才对。哦，是你采的吗？对。哦，你喜欢吃柚子吗？对。喜欢哦。你喜欢柚子什么味道？那个香香喷喷的。香喷喷的。我用我自己手装。你自己的便当袋哦。啊，你喜欢吃柚子吗？我喜欢。今年的那个柚子好照顾吗？今年还可以呀、啊。今年还可以、啊。哎，没。整个状况。不红胎就开了。哦，不红胎。哎，不红胎啦，啊，天气嘛好啊。天气嘛好。哎，你像去年拢无雨水的时候，就拢细粒。哎。哎，啊，较大啊，就啊八月半过有雨的时候，迄阵水才会饱。哎，迄阵过来才好食、啊。所以今年收成安怎？今年收成还可以啦。中山村是柚子产地。乡内的幼儿园也要来认识一下当地的农产，加持中秋买气，也感受一下收成的喜悦。那我想啊，在这样的活动里面啊，可以让小孩子来体验啊采果乐，而且在这样的一个氛围当中啊，最寓教于乐上面，让他们知道说哦、啊，原来啊，在自己的故乡有这么重要的农特产，然后呢，在他们的采收之际，那呢，农民的辛苦，那重点是在。采柚子的这样的应景的一个活动里面，他们感受到中秋节快来了，而且感受到中秋节的快乐。那等一下他们还要吟诗啊来做他们的整个活动的一个主轴，所以我们希望啊所有的小朋友都可以过个快乐的佳节。柚子多在中秋前采收，作为赠送亲友的礼品，不仅果肉可以食用，柚皮也可以加工成清洁剂等用途。借由小朋友的采果，也是要帮助柚农行销，增加收益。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